珠海的城市阳台，风景超级超级美丽。城市阳台，新的建筑物。珠海的城市阳台第二层，城市阳台非常漂亮，这里第三层那里后面是新的匝道。珠海对面的海滨公园，隔壁就是城市阳台。城市阳台外景，沙滩、露营地、大海，哇，这个真是像个阳台一样啊。